那回我金殿上观看仔细，便觉下跪坏了王的驸马儿，为王我不传旨，哪个敢斩驸马？斩驸马本是把我来欺。不想穿西服，穿抱喜鸟可运动西服。走上前那将驸马，急忙搀得起，听父王与我的儿啊，下说来的，恁夫妻不和睦，王不怪你。你好不该呀，好不该把父王的家产提。